49岁嘅陈伟光迎来婚后首个生日，佢除咗高调带医生老公陈国强出席由粉丝举办嘅生日会外，当中郑则仕更激慷带同外妻林彦明现身。而年57岁嘅林彦明比郑则仕年轻14岁，二人喺片场邂逅，1991年结婚。当时郑则仕带同苗侨伟、何家劲、程慧安等兄弟团迎娶林彦明，一众兄弟大战女家姊妹团，场面火爆。婚后二人经历高低起跌，郑则仕曾透露太太林彦明在他人生不如意同破产欠债过千万时从未埋怨，为还债郑则仕不得不长居内地拍剧，林彦明留港无兼副职独立照顾一对仔女，为免郑则仕担心他生活悭俭，更拒用名牌。照片中林彦明一如以往打扮低调，但保养得宜的他依然优雅。